2025年死磕这3个工具，过年也能开小米。第一个 Codeformer， 它可以消除任何视频中的马赛克，不管是照片还是视频，都可以实现由码变无码，连几十年前的老照片也能焕然一新，效果媲美专业团队。第二个海螺 AI， 火遍全网的国产 AI 视频创作工具，只需要输入一段描述词，比如一辆毛茸茸的侯巴士行驶在欧洲街道上 ，AI 立刻生成视频画面，真实的惊人。最重要的是，这个工具在国内免费使用。第三个 PDF24， 地表最强的 PDF 处理神器。支持格式转换、合并、拆分、编辑等几10种操作，不仅免费，还无限制使用次数，妥妥的办公必备神器。工具我都全部打包好了，感兴趣的小伙伴评论区回复工具箱到主页自取吧。